葛总啊，你以这种价格抢下这一镖客，真让我管老虎感到意外啊！此时此刻，我不知道应该是恭喜你呢，还是替你担心。你赔了这么多的血本，就为了跟我过不去，划算吗？哼，不用替我担心，我反正是一个人无牵无挂，我赚那么多钱也没地方用，就当是捐给社会做贡献了。葛总啊，你太有爱心了，那是必须的。 谢谢你啊，星辰。何总，你干嘛谢我呀？要谢谢你的团队啊。管董事长说过，知己知彼，百战百胜。我要谢谢你给我提供那么多的信息。你放心，我之前的承诺我一定兑现。我们的团队随时恭候你的加盟。再见。不用我解释。 看在你是刘清平儿子的份上，我放过你吧。但是，我不希望在荆州再看到你。你小子胆儿不小啊，居然跑我家里来了。我是不会原谅你的。现在就出去，一会儿别再后悔啊。我来不是让你原谅我的。 那你是什么意思？我不管你对我什么看法，我只想证明我自己是对的。希望你能给我几分钟时间，让我分析给你听。说吧，董事长，你看。 据我刚才的分析，何美琴拿下这一镖，将面临严重的亏损，所以他们一定会在施工中使用偷梁换柱的手段，奸小损失。哼，你不了解他，这件事情放在别人身上有可能，在他身上是绝对不可能。没有人会和钱有仇吧？哼，他不是跟钱有仇，他是跟我有仇。 他只要能阻碍我，钱打了水漂，他都在所不惜。他这回破釜沉舟的跟我干到底，钱对他来说已经不重要了。据可靠消息，明光集团已经定制了一大批再生钢材和违规的材料，准备进行施工。这个消息可靠吗？在没有确凿的证据之前。 我不敢说100%可靠。那你有什么打算？我打算进入何美琴的集团，掌握证据，然后爆出来，这样我们候补单位就可以直接接手了。这件事情要让他知道了，弄不好别偷鸡不成蚀把米啊。反正你已经失去了，为什么不死马当活马医呢？ 你知道我为什么喜欢你小子吗？你身上啊，有一股不达目的绝不罢休的狠劲儿，跟我年轻时候一模一样。行，这也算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事情成了，我让你在公司做股东。谢谢董事长。董事长。 怎么晚到我们这儿来？什么事儿啊？证据我已经拿到手了，苏文勇只要看到这些照片之后，何美琴将失去外来公这家项目的开发权，我们替补单位将顺利接手。哎呀，太好了！你啊，可比你那怂爹啊好过千倍百倍，这个事儿干得漂亮！星辰啊，欢迎你回家。谢董事长。
行。